放心吧，这又不是第一次从我们这儿拿货的。这个家伙上个月刚从咱们这儿拿走了4公斤，这回又拿了2公斤。我有点不明白啊，每次拿这么多的货，而且又给了这么贱的价格，肯定是个二手倒爷呀。现在海关查得这么紧，咱的货又过不来，眼瞅着咱就要断货了。你舅舅为什么这么照顾他？他到底是什么来路？听我舅说呀，他原来是德龙貔貅帮的人。貔貅帮？就是被西元派灭掉的那个貔貅帮，南国也只有这一个貔貅帮吧？可是我听说黑帮的帮规是不允许贩毒的。你听说过原貔貅帮的老大崔天星的事儿吧？我听说过，就是他们全家被西元派灭门，他又逃到日本去的那个人。对外是这么说，其实他压根就没逃到日本去，他一直就在班州藏着呢。这个金森在咱们这儿拿货完了后再去贩卖，其实就是为了给崔天星挣生活费。哎，你说这当年是多风光的一个风云人物，现在就也落不成这样。哎，你是怎么知道这件事儿的？我就偷偷跟我说的。哎，对了啊，你可千万别给我泄露出去。我听我舅说崔天星对他有恩。你听见没有？是班州地方警察厅接的客吗？今天晚上8点，薛永祥在左川东附近的玩我酒吧里庆生，他的贩毒团伙都在。哎呀，婶儿，怎么了？出什么事儿了？
哎呀，不是我，不是我，是你叔。我叔？来来，坐坐。我给你叔手机打电话，他老是手机不接，然后我就给他办公室打了。啊？他助理说他已经两天没有去上班了。那他去哪儿了？在你爷爷那儿。啊？护理院的小杨刚告诉我了。你叔啊，一早就在你爷爷那儿，这几天一直待到晚上才离开。是不是爷爷出什么事儿了？不不不是你爷爷，是你叔。小凤，我觉得自从浩宇走了之后，你叔他又……哎呀，有些事儿你别说了，我知道。浩宇这些事儿吧，我这叔心里肯定过不过去，他很伤心，我很清楚。不不，不是那种伤心，不是那种悲痛欲绝，我觉得你叔啊，像是有一股仇恨。仇恨，我也说不清楚。哎，秦老师，您别担心了，叔在我爷爷那儿吗？现在，我找他去。哎，小峰，啊，还有件事儿，最近你叔经常偷偷的背着我打电话呢。有一次真的是挺晚了，他手机响，他在里面洗澡嘛，我就替他接了，对方说是石家庄人民医院的副院长，让我转告你叔。说没有找着谢宁。谢宁。然后呢？然后他洗完澡出来了，我就把人家的话转告他了。没想到他对我嚷嚷啊，之后他拿着手机出去打了一个小时的电话来。是不是你想多了？会不会是医院工作上的事儿啊？不是，之前要是工作方面的事儿，他一定当着我的面接听的。他就是有什么事儿瞒着我。婶儿，问句不该问的，那个石家庄人民医院那副院长是男的，是女的？男的。哦，你叔不可能有那方面的事儿，这个我对他还是有了解的。行，你别担心了，我找他去啊。哎，小峰啊，有什么事儿你第一时间告诉我啊。哎，我知道了。放心的去吧，只要他们找不到你爷爷，我们还没到生离死别的地步。放心，我的命啊硬得很。到英国，好好照顾你爸爸。奶奶就不送了，我不喜欢送别的场面，另外，也怕你爸爸生疑。那我走了。走吧。彤彤，人生有很多选择，如果让我选择重新再来一次，我还会这么做的。尽管我们的选择是错的，但不管是对错，我们只能认命。奶奶这辈子做过的事情，从来不后悔。可是，你不应该生在我们家，你太优秀了。我不该让你参与的，这是我唯一的遗憾。所以，我要跟你说一声对不起。不管发生什么事儿，恶人都是我，记住。奶奶，你多保重。
我叔在吗？在呢，一早就来了。你叔这两天每天都来，一待就是一整天，一动不动的就那么呆呆的看着你爷爷。行，我知道了，谢谢啊。休息休息，等你好了，赶紧回家住，好不好？哎，小峰，小峰，怎么了？小峰，我要回家，我要回我自己的家。我，他是谁？是你放走了许家福。爸，我是小伟啊，爸。小峰，就是他放走了许家福。他是叔叔，他不是。哎呀，爷爷。我要回家，我要，我要回家！哎哎哎，爷爷，我要回家！爷爷，爸，哎，我要回家！我要回家！我要回家！爷爷，我要回家！爸，爸，哎，你小峰，我要回家！你别让他们把我带走！你现在是我最亲近的人，我走，我要回家！回家，我要回家，我要回家！好好好，我不动，我不动，好了好了，我要回家。最近状态还算是稳定。是。叔，有些话我想跟你谈谈。一会儿吧，我还有个会，改天吧，改天我给你打电话。啊，你好好陪陪爷爷。我先走了。
宁，失手了，对不起，让他跑掉了。没暴露吧？蔡亮看到了，但监控没有拍到我的脸。赶紧把手机卡销毁，马上回来。好，我尽快。受伤了？一点点，不妨碍。 董事长，我不要跑了。张队，张队，麻烦您过来一下。 怎么了？许军是你本人吧？是啊，怎么了？对不起，麻烦你跟我走一趟。为什么要跟你走？我有什么问题？对不起，具体事宜您一会儿去机场派出所了解吧。 喂，奶奶，你们登机了吗？我爸好像被控制了。那你赶紧离开机场。可是我爸他……别管了，上海出事了，我让宋林去接你啊！你快，快离开机场。那您呢？放心，我这儿啊，我能对付。喂，喂。 是需要你们处理，麻烦你们来七号案件。对，我现在就到这儿。好的。你好，请跟我们走一趟。 儿子走不成了，被警察控制了。喂，许松林，这就是你想的办法？我
命硬得很。我告诉你，我现在就去自首。大不了，老子再坐个几年牢。可是你会怎么样？你想过吗？你如果想自首，你或许可以留一条命。但是你妈、你儿子、女儿、你老婆，都得陪我一起殉葬。你如果想这么交易，好，我成全你。你敢？我这个人没有底线，所以别挑战我。赶紧找个地方，好好藏起来，保持手机畅通，等我跟你交易。交易？你觉得我现在还能跟你做什么交易？你没得选择，因为我才是改变规则的那个人。徐总，董事长让我来接你。燕子，是儿。人也没有什么东西可以给你，这是20万，那拿着。是儿，我不要，你已经对我够好了。让你妈保管，别让公安发现了啊！他们一会儿就来了，那拿着，记住。那个卫星电话一定要扔到水库里去，别让他们发现了。我记住了，婶。赶紧走吧。我走了，婶。婶。小赵，你说，没有找到许家图，我现在正在去机场调取监控室。一有消息马上跟你汇报。好。28万6300块的捐款已经存到了这张卡里面。好，把这些捐款都打到人民月的账号上，记住专款专用，每一笔费用都要有详细的明细。冯队，许英在机场被截下了，他和许家彤准备乘坐今天12点的航班飞往英国伦敦，许家彤不见踪影。不见踪影什么意思？他跑了吗？不知道。按道理来说，我们只是限制他们出境，但目前手上并没有充足的证据拘捕他们。他为什么要跑？难道是做贼心虚？哦，对了，机场派出所正在调取监控，查找许家彤的下落。我等会儿打给你，马上给劳烈打电话，让他办相关手续，对赵月月实施控制，还有协调有关部门对机场、火车站、高铁站、高速公路实施监控，协调各地公安局、派出所对省内所有符合偷渡条件的港口渔村实施监控。是。你坐着。黄娇在家里，我马上过来。许家彤在家吗？不在，他和他爸爸到英国去处理 BNT 项目的事情。他们的飞机10分钟之前就应该起飞了吧？许军目前正在机场派出所接受讯问，许家彤不知去向。限制出境？凭什么？你心里应该很清楚啊。我不清楚，我只知道 BNT 项目被你们强行终止了，
英国方面很有意见，他们去英国是进行后续工作的。既然如此，他们为什么要失联？失联？他的手机已经关机了。从机场的监控录像上看，许宗林又折回机场，匆匆接走了许家彤。你们说的这些，我怎么都不知道啊？你们要是强行进屋搜查，得拿出搜查证来。这搜查证，这是陈训证。王晶，马上给蔡亮打电话，他现在很可能有生命危险，他的同伙要杀他灭口。打电话？我哪有他电话？再说了，我都不知道他现在是死是活。我们有证据证明你跟蔡亮还有联系。知情不报，窝藏包庇犯罪分子，也是一种犯罪行为，是要受到法律制裁的。你清楚你现在行为的后果吗？我说了，我不知道他在哪儿，也不知道他犯了什么罪。蔡亮是一起故意杀人案的同谋，他犯的是重罪，但罪不至死。如果你不伸手帮他，他很可能会被同伙取了性命。我给你和蔡亮指的是一条活路，你千万别选绝路。我们分局的全体干警已经给蔡亮的母亲捐了28万6300的治疗费，这笔钱马上就会打到医院的账户。如果蔡亮母亲的基因检测结果没有问题，那么马上就可以进行靶向治疗。我们为你婆婆申请了农村医保，现在已经有了进展。公安对你和蔡亮已经是仁至义尽了，世人都该有点良心，是不是？你想过没有，如果你也进了监狱，你手里的孩子还有蔡亮的母亲，谁来照顾？是这个号码吗？
所以我才说，不是每个人都能看见真相，但是每个人都能成为真相。自从浩宇走了之后，我觉得你叔啊，像是有一股仇恨。跟你说留下来要查司令我的真相，这是不是有点自不量力了？小芳，如果这许达不能醒过来，不能开口说话，这405一案是不是就没有结果了？有些话我想跟你谈谈。是你放走了许家福。小峰，就是他放走了许家福。还有许家福没死，他偷渡去了南国。您听这消息不惊讶吗？爷爷，其实您早就知道是叔叔。为什么会是他？您把他当做亲儿子，我把他当成我的亲叔叔。我不明白他为什么要这么对我们，要这么对您，想不通。王菲，方队，我已经查完了，蔡亮的一次性手机里只跟两个号联系过，一个是黄静，另一个应该就是许松林了。对这个号码进行定位了吗？没有办法定位，他估计已经把手机卡给销毁了。喂，亮子，是亮子吗？妈，怎么是那黄静给你的电话啊？是啊。妈，您还好吧？我挺好的，龙湾公安分局的捐款已经到医院的账户上了，一共有286,300多块。我的基因检测报告也已经出来了。如果没有别的问题啊，马上就可以做靶向治疗了。亮子，妈，我听着呢。龙湾公安分局刑侦大队的冯队长要跟你说话。你如果还认我这个妈，你就老老实实的听他说。你要把手机挂了。我现在马上就回家，我不再做任何治疗，也省得辜负公安同志的一片好心。亮子，亮子，您说，不许挂手机，好好听冯队长怎么说。你别担心。喂，蔡亮。蔡亮吗？我出去接。蔡亮，我是冯凯。喂。蔡亮，你放心，
我没有派人监听这个手机，我只想跟你说几句话。许松林正在派人追杀你，是吧？你现在是许松林杀害周浩宇的唯一见证人，他和他的雇主绝不会放过你，只有将你灭口，才能保障他们自身的安全。这个道理不用我跟你解释吧？是，我们警方需要你这个证人，但是没你这个证人，我们照样能让许松林伏法。所以你现在听好了，你有三个人生选择。第一，你可以选择倒在自己的血泊里，被各种角度拍照，然后送往停尸房进行伤口取证，各种数据会被记录下来，在警方眼里你就是犯罪证据，在大众眼里你是恶魔的化身，在电视新闻里你是个血淋淋的故事。但是对于你的家人，特别是你母亲，世界从此轰然倒塌，他们的生活将被撕成碎片。蔡亮，你听着，伤害家人是一回事，毁掉家人那完全是另外一回事。第二，你可以选择继续逃亡，过着有家不能回、惶惶不可终日的逃亡生活，幻想自己可以躲起来，消失在众目睽睽之下。我当了十几年的刑警，我可以负责任地告诉你，罪犯永远不可能逍遥法外，更何况你不仅要面对警察，还要面对将你灭口的杀手。你想打一场你永远打不赢的仗吗？第三个选择就是珍惜，我给你最后一次上岸的机会。我了解回家有人等的感受，也了解家里空荡荡的感觉。我告诉你，第一种感受更好。你可以选择做回孝子、丈夫和父亲的角色，安心的给你妈妈养老送终，安心的看着孩子们长大成人。你可以以父亲的角色参加他们日后的婚礼。你未来的路还很长，你没有走到绝路，你还可以回头。是洗心革面重新做人，还是自甘毁灭坠入深渊？选择权在你手里，别人无法再劳。